地震影响到华人台东的交通哦，民航局按算讲，明仔载开始到9月2日，逐天拢会加开一个飞联机的航班哦。这段时间计共是会来增加720个座位，来消套东部的旅客。台湾东部的交通因为地震受到严重的破坏，除了以类火车接送旅客以外，民航局嘛直接立营航空甲华信航空要增加飞联机的航班来消套一寡人潮。在这个周末，因为周末的那个需求也比较高，那我们也协调华信跟立荣航空，从这个礼拜5到下个礼拜1，可以再提供720个座位。那对于有需求往来，就是台北跟台东的这个旅客的话，就是民众可以上华信跟立荣航空的网站去订购机票。明仔载开始到后礼拜1，逐天拢会加一班飞联机来回台北甲台东，民众伫交通方面会当加一寡选择，而且为着要提悬载客的量，航空公司嘛改飞较大型的飞联机。针对这项应变措施，旅客的看法是：多增加班次，我觉得很方便，就可以缩短很多时间到台东。真好啊，方便，迄个旅客会当去花莲、台东啊。期待生活会当量早恢复正常，民航局希望这项应变措施会当帮助东部的旅客度过这段交通的黑暗期。记者麦尚银、曾派文台北报道。